蒋超良、步小林去向曝光，北戴河密会后人事频变动。战狼风声又起，中共或放弃改善与西方的关系。北京抢着接盘阿富汗，专家称中共没这个能力。拜登继续嘴硬，辩称阿富汗撤离是有史以来最困难的行动之一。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8月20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望维读报，我是 Cherry。中共北戴河会议结束后，北京举行全国人大常委会，人事动向成为看点。会议8月20日闭幕，并表决通过一批人事任免，其中包括外界关注的湖北原省委书记蒋超良、内蒙古自治区前主席步小林的去向。据中共官媒新华社报道，中共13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30次会议20日在北京闭幕，会议通过多名中共全国人大常委会代表资格的审查。其中蒋超良被任命为全国人大农业与农村委员会副主任委员。现年63岁的蒋超良在2020年2、3月分别被免去湖北省委书记和湖北省人大常委会主任头衔，成为湖北官场因为疫情防控问题被罢免的级别最高的官员。据外媒报道，蒋超良是中共国家副主席王岐山的旧部。在蒋超良被免职后，湖北省官场遭到大清洗。湖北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党组书记张晋、湖北省卫生健康委员会主任刘英姿、武汉市委书记马国强均被免职。今年5月，原湖北省长王晓东辞职。6月23日，王晓东被任命为中共全国政协委员和全国政协农业和农村委员会副主任。当时，蒋超良仍下落不明。另一位受到关注的内蒙古原主席步小林同样履新中共人大。步小林现年63岁，毕业于北京大学法律系，是中共蒙古族元老，已故中共国家副主席乌兰夫的孙女，也是中共培养的少数民族干部之一，一直在内蒙古工作。他在2016年3月担任内蒙古自治区代主席，同年6月就任主席至今，创下中共政坛一门3代都担任同一个省级领导人的记录。步小林在任期间，内蒙古在2020年8月爆发语文教材争议，引发大规模的抗议事件，备受海外关注，对内蒙古的民族关系投下阴影。今年3月，中共全国两会期间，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出席全国人大内蒙古代表团会议时公开表示，内蒙古有个很重要的反腐领域就是煤炭，还说当共产党的官，当人民的公仆，拿着国家资源去搞行贿受贿，去搞权钱交易，这个账总是要算的，也引起外界揣测。8月5日，步小林突然辞去内蒙古自治区主席职务，20日被任命为全国人大环境与资源保护委员会副主任委员。外界分析指出，蒋超良和步小林两人均未到退休年龄就提前进入人大养老，被认为是暂时安全落地。中共总书记习近平要求努力塑造中国可信、可爱、可敬的形象，但外交战狼们似乎正在加倍地冒犯西方国家。一些西方外交官认为中共的战狼外交章法有点乱，效果适得其反。德国之声8月20日报道，中共战狼嘲笑新冠病毒来自武汉实验室泄露的假说是一种阴谋论，然而北京却正在力推动同样性质的阴谋论，认为该病毒于2019年从美国马里兰州德特里克堡的一个实验室中泄露出来。中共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在20日的例行新闻发布会上，针对他所说的美国的污蔑回应说，难道有人以莫须有罪名对中国口诛笔伐时可以如狼似虎，而中方却只能做沉默的羔羊吗？一些观察家发现，习近平在今年5月一次讲话中语气温和地要求努力塑造中国可信、可爱、可敬的形象，但他的外交官们似乎加倍地冒犯了西方国家。德国之声引述专家和外交官的分析认为，中共政府加倍强调没有根据的新冠病毒起源说，是为了转移国际社会从疫情处理到人权等问题越来越激烈的批评。中共同时对西方国家的人权记录进行抨击。路透社资料库显示，中共的外交官在公开评论中越来越多地提到人权和德特里克堡，以此传递一个信息，即西方国家没有资格批评中共，他们自己也应该被调查。本周，中共抓住阿富
汗首都被塔利班攻陷这一事实，证明美国没有资格谈论人权问题。一位驻日内瓦的西方外交官说，中共历来反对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中点名羞辱，但今年自己开始这样做了，这是一个转折。北京的战狼外交虽然在国内很受欢迎，但是随着国内仇外情绪的积累，他可能会放弃改善与西方的关系。日内瓦的一位高级外交官告诉路透社说，这主要是表演给中国国内民众看，但战狼外交适得其反，而且信息传递的受众并不明确，这有点乱了章法。德国马歇尔基金会的亚洲专家葛莱仪认为，如果新冠疫情的处理已经让北京丢分，那么这种策略让中共的形象变得非常糟糕。美国在阿富汗撤军，中共近日积极对外喊话，要对阿富汗重建做出贡献，想扮演接盘侠的角色。但学者直言，阿富汗国内还存在地区武装等多股势力纠缠，中共即使想要从阿富汗得利，恐怕也没这个能力。据美国之音报道，除了阿富汗丰富的未开发矿藏资源是中共感兴趣之外，当地拥有约140万吨的稀土元素，还有丰富的铜、钴、煤和铁矿石，出估阿富汗坐拥1万亿美元的矿产财富。对于中共近日积极对塔利班释放合作善意，宣称要为阿富汗战后重建和发展做出贡献。报道引述专家的看法称，中共想填补美国留下的地缘政治真空，但西方国家撤离后，阿富汗安全隐忧依然是北京最头疼的问题。智库史蒂生中心中国项目主任孙运表示，对项目感兴趣到实际推进项目存在相当大的距离，中共还没有能力做到维护阿富汗的稳定。台湾淡江大学战略研究所副教授、战略及兵棋研究协会理事长黄介正认为，美国撤军之后的权力真空当然给中共在地缘政治上填补的机会，这有助于中共扩张“一带一路”延续势力。不过，阿富汗能埋葬这么多帝国，自有其难以治理之处，中共能改变多少，在未定之天。印度弗莱明大学社会科学系副教授、南亚及东南亚研究中心主任刘奇峰说，中共面对的是一个短多长空的局面，看起来扮演重要的角色，可以运筹帷幄，似乎很有影响力，但阿富汗局势充满非常不确定的因素，整个局势进入混乱的几率远大于和平，中共不得不面对，这将会是一个很困难的发展。接下来，强权态势的演变取决于阿富汗局势的发展，也就是塔利班重回执政的发展。刘奇峰指出，如果中共真有打算接盘后撤军时代阿富汗的野心或计划，有3个问题无法逃避。一是人道难民问题，未来难民的涌出只会越来越多，难民造成的人道危机该如何解决呢？二是妇女和儿童的权益，塔利班是否会停止迫害妇女儿童？阿富汗人权状况恶化的可能性很高。三是经济发展，阿富汗的经济基础非常薄弱，不管是农业、工业或第三产业，整个经济都很弱，没有相关产业能够发展。拜登8月20日在白宫回答了关于塔利班占据阿富汗的问题，表示阿富汗的事情不会对美国的信誉带来影响。他还形容喀布尔机场的紧急撤离是有史以来最困难的空运行动之一。在美国从阿富汗撤军引发当地局势变化后，拜登不愿在公开场合回答记者的问题。除了接受美国广播公司的延时录音采访之外，拜登多次在没有接受提问的情况下离场。8月20日，拜登在白宫回答了关于塔利班占据阿富汗的问题，他表示这不会对美国的信誉带来影响。拜登说，我与我们的北约盟友谈过，事实是我没有看到世界各地的盟友对我们的信誉有任何质疑，恰恰相反的是，我们正在迅速采取行动，致力于完成我们所说的事情。拜登随后为离开阿富汗的总体决定进行了辩护，说美国清除了本拉登，因此完成了其打击恐怖主义的使命。与此同时，撤军的完成代表着美国在阿富汗大量浪费资金的做法的终结。他还说，美国致力于帮助阿富汗盟友和其他国家摆脱塔利班的统治。拜登称，美国将能够在8月31日前把滞留人员全面带出阿富汗，但是在人员未能全面撤离的情况下，美方仍会见机行事。拜登在此前的白宫电视讲话中表示，喀布尔机场紧急撤离是历史上规模最大、难度最高的一次，我不能保证最终的结果会是什么。
但他承诺美国将竭尽所能去确保盟友和阿富汗合作者们能安全撤离，这也包括那些因与美国的关系而可能受到威胁的阿富汗人。拜登表示，任何想回家的美国人，我们都会送你回家，不能保证结果如何，不能保证没有风险，但美国将动用所有可动用的资源。不过，派遣更多的军队前往阿富汗协助，将不可避免地引发很多意想不到的后果。好了，以上是本期望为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